大家好，歡迎收看本期的奇思並納。海景房依舊是 DIY 裝機的熱門首選。通透的玻璃再加上 RGB 的燈效，能讓主機從單純的性能硬件變成提升桌面的顏值數碼裝飾。目前市面上的海景房同质化可以說是非常的嚴重，只有兼顧顏值、风道、兼容性以及装机體驗，才算是真正。那麼今天給大家帶來的是 Loving 酷的曠野系列的升級款 Cake-A1。作為 Cake M3 的迭代版，它最大的升级就是支持 ATX 的大版，同時在結構、散熱和細節全面進行了優化，實用性可以說是大幅的提升。那麼首先我們一起來看一下它的外觀方面。这台旷野 Cake-A1 延續了家族5A 柱的一個海景房的整體設計，正面、側面是雙層鋼化玻璃的拼接，實現了270度的全景通透的一個視野，硬件展示效果直接拉滿。那麼側面下方是一個北美胡桃木的裝飾 logo， 金屬、玻璃、原木3種材質結合，質感和辨識度更高。那整機的尺寸是462乘以220再乘以471毫米，標準的中塔级的一個規格，底部抬高的設計來搭配大三角的一個网孔，有效的提升了底部的进风效率，同时弱化了机身那种厚重感，视觉会更加的轻盈。散热是本质升級的一個重點，它的散热拓展十分的靈活。那頂部可以裝360毫米的一體式水冷，那麼底部可以加裝3把120毫米的風扇。針對海景房這種普遍顯卡積熱的問題，這款機箱做了風道的優化。機箱出廠預裝2套風扇，無需額外的自費購買，這個真的很良心啊！前置240毫米的連體一體式的反葉內吹的一個送風，那麼精準的覆蓋顯卡的散熱區，後置120毫米的正葉風扇，快速排出機身的熱風，形成了穩定的散熱風道，邏輯清晰，實用性強。核心升點就是全面支持了 ATX 主板，徹底擺脫了上一代的版型的限制。硬件的兼容性簡單跟大家梳理一下，支持 ATX、MATX 和 ITX 全規格的主板，顯卡的兼容性最長可以去到435毫米，搭配 RTX 50系列的長卡。CPU 的散熱器限高是175毫米，主流的高端風冷是完全沒有壓力的，可以裝270毫米內的 ATX 電源，適配絕大多數的遊戲主機的方案。儲存配備了一個3.5英寸的機械硬盤位和一個2.5英寸的 SSD 位，滿足日常的裝機需求。背部還預留了充足的理線空間和多組走線口。各類供電線、燈線都能輕鬆的收納，背線的整潔度是直接拉滿了。前置接口配備的也非常的齊全，雙 USB 3.0 10Gbps 的高速 USB-C 接口，再搭配音頻接口、電源開關鍵和重啟鍵，日常的外設拓展是十分的方便。同時它的頂部和底部還配備了防塵網，後期維護清灰簡單又省力。再結合它249塊錢的一個起售價啊，那整體的配置誠意十足。本次我用了一套高性能的遊戲平台來實測這個機箱的整體表現。CPU 選用的是 AMD 銳龍 R7 9850X3D， 散熱搭配的是超頻3 DX 360毫米 Pro 的一體式水冷。這款水冷最大的特點就是雙4英寸的一個 IPS 大屏水冷頭，那麼支持全屏、分屏、自定義畫面，搭配100度的傾斜結構。裝進5A 柱的 Cake-A1 的機箱當中，硬件的展示效果是直接拉滿了，同時再搭配它的 CB Max 2.0 陶瓷水泵，再加上3把旋刃風扇，散熱性能足夠來壓制 9850X3D 這類高性能的處理器。主板這裡選用的是明鑫 B85 i 加 ATX 主板，自帶的電競之心 RGB 的裝甲和海景房的適配度是極高的。16+2+1向的50安的供電，再搭配双8 pin 的供電口，能滿血釋放銳龍9000系列的 CPU 的性能，4條 DDR5 的內存插槽，雙 PCIe 5.2的 M2 接口，拓展性直接拉滿，同時還配備了顯卡的快拆、debug 的速顯、一鍵清 CMOS、WiFi 7，再加上5G 的網卡，裝機和後期維護都很省心。顯卡選用的是明軒 RTX 5070電競之心，那麼機甲外觀再搭上青藍色的 RGB 的燈效，顏值出眾。整卡的燈效和外觀可以完整的展示，整機的氛圍感直接拉滿。那電源這裡搭配的是正好 Lynx 3 850瓦白金全模組的電源，原生支持 ATX 3.1 PCIe 5.1的規範，自帶12伏槓2.6的滿血供電接口，可足額輸出600瓦，完美適配 RTX 50系列顯卡瞬時功耗，同時採用高規格的日系150度電路穩定性也有保障，再搭配柔軟的 PVC 亞紋線，在海景房的機箱裡走線會更加的整潔，顏值也更高。
為了整體的燈效統一，我還換上了 Lovingcool 連貫 Pro 的360連體風扇，四面無線鏡再搭配轴心的 CD 光纹圈，3层发光，灯效均匀且通透。海景房装机这個顏值是直接拉滿了。風扇支持800到1800 RPM PWM 溫控，低溫靜音，高溫負載提速，一體一線結構安裝簡單，走線整潔，支持 ARGB 神光同步，還有正夜和反夜的規格，可以精準的匹配機箱的風道。那整機的裝機效果給大家展示一下。整套平台兼顧高性能和高顏值，完美發揮出了 K A1 的海景房機箱的優勢。那麼接下來是散熱表現，我們現在的室溫是28度的一個環境下，使用 IDA64 FPU 再加 FreeMark 進行的雙烤機測試，持續了10分鐘。可以看到，那麼整機的 CPU 顯卡的溫度都控制在主流的優秀水平。得益於機箱底部抬高的設計，再加上大面積的进風前置风道直吹顯卡的優化，即使是全玻璃的海景房的一個結構，整體也沒有出現明顯的積熱，散熱表現靠譜。最後簡單總結一下，曠野 KA1 黑白兩色可選，黑色249塊錢，白色269塊錢。隨機附贈120毫米的風扇，再加上240毫米的连體風扇，可以說是性價比直接拉滿。249塊錢的價位怎麼說呢？幾乎補齊了海景房所有核心的需求。270度無 A 柱的全景顏值 ，ATX 的大版的兼容，出廠預裝的風扇，再加上它的散熱拓展，同價位的競品中優勢明顯。当然，客觀的來說啊，它不只是一款主打極致堆料的機箱，但是300元的預算以內，如果說你想裝一台顏值、散熱、兼容性兼顧的全能 ATX 海景房主機的話，Lovingcool曠野 A1 稱得上是同價位極具競爭力的新晉卷王。這裡是汽車並不難，我是小七，我們下期見。